已经开始筹备练团啊，或是体力上的备战。对啊对啊，谢谢你这么关心呢、欸。他关心你更多事哎、欸。不用不用太关心。现在跟老婆还有联络吗？有啊，有联络。前妻前妻，现在已经是前妻了。啊，我不应该回答你的问题，不、欸，所以你现在是单身了，这样。哦，这可能跟你比较没关系。哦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感谢你。演唱会加油。那、啊、你现在是单身吗？已婚，已婚，结婚了，这样，谢谢，加油，加油。不要外遇哦。不要外遇，不要外遇，不要外遇。已经开始筹备练团了，然后是体力上的。对啊对啊，谢谢你这么关心呢、欸。他要关心你更多事哎、欸。不用不用太关心。现在跟老婆还有联络吗？有啊有联络。前妻前妻。现在已经是前妻了。啊，我不应该回答你的问题，不、欸哦。所以现在是单身了，这样。哦，这可能跟你比较没关系。哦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感谢你。演唱会加油。那、啊、你现在是单身吗？已婚已婚。结婚了，这样，谢谢，谢谢，加油加油。不要外遇了。像你说情绪勒索的部分吗？没有，其实这个已经到，可能已经休学了一年了。妈妈这时候只希望说，就是加油啊。嗯。就情绪勒索这个，大概离我休学这时间越远，妈妈那个
勒索就越少，因为他知道回去的希望越薄弱。然后直到后来真的正式除籍之后，妈妈就已经几乎不会再讲这件事情。今天出席，我也有带一条毛巾啊，是每次出来都会有造型吗？这已经变成这个造型，但其实我就是因为我常常会流汗，就很需要一个毛巾，不然就会浪费太多卫生纸，不环保。所以它一定要挂在右边。也没有啊，左边。因为比较常看到你都是挂右边的。